兄弟们，今天我的鱼塘来了位不速之客，我带你们去看一下啊。呀，这不是康老师吗？这不是康老师吗？啊，你怎么沦落到来我鱼塘里钓鱼啦？你鱼塘鱼好钓呀！你那些什么臭鸡蛋液、什么神仙水呢？没用啊。那个野钓没啥用，就你这个塘里有用。啊，搞一搞，那这个我们打闭口的吧？不可能的，不可能的。那今天咱们3个人 PK 一下，要不？行，我们2个 PK 你一个还是？你大师，我们2个 PK 你一个。 2个 PK 1个就不行了，你们2个人的渔获除以2嘛，不就好了？然后你们家那个羊拿一头出来做主啊？可以，就是我赢了，我羊带走。好嘞。输了呢就不带走了。那你说了一点，你说了一点惩罚都没有。输了就不带走了吧？那输了你砍2天羊草。砍羊草。输了你匀20万粉丝给我吧。没事，我输了我把胖子压你们这个，让他砍羊草。啊，搞，开搞。鱼你不能拿走的，你同意，我同意，我的粉丝都不同意。鱼要拿走的呀，我也有条河的呀。鱼要拿走的，鱼要拿走的。粉丝大哥们，你同意他把我鱼拿走不？鱼要拿走的。一定要拿走的。那我们还得把条数减掉啊！算了，他也钓不到几条鱼。开搞，公平竞争啊！大家都5米4，咱们也有个5米4啊！于志远小蜻蜓知青版2代，我感觉炮哥还是轻轻松松拿捏啊！哎呦，真香！你千里香直接干1瓶啊！啊，你有点狠呢。我怕把我鱼塘的鱼熏晕了。炮哥那边搞了1瓶千里香，咱们饵料就开素一点啊！我感觉他肯定是死锅，咱的鱼大，香多心少啊。好，让它反省一会儿。咱们家鱼塘啊，鲤鱼轻鱼多，所以漂条钝一点。咱们今天是调了平水，钓了2目。炮哥基本上就是大跑签了，他也只能钓大跑签了啊。那边已经开始了，咱们让他半个小时休息一下，要对客人足够的尊敬。拉倒吧，别说半个小时。好，现在是下午1点，比赛时长4小时，5点结束啊。别2天2夜就行。我们塘还有4个小时，那鱼要多少啊？哦，他鱼要带回去的哈。对，比赛上2小时，2小时。咱们比的是重量，所以直接上粗饵啊，钓大货。走你。好主播。先上鱼，挖底啊，来了。那就有鱼吃嘞。哎呦！啊，大李子。哎呀！等一下，超网还没装。这千里香扯犊子了。哎，他的千里香，我属于离远一点钓。我可能离他太近了。来。来了！哎呀，炮哥被打闭口了吗？炮哥，咋回事啊？哦，我先下货了啊！啊，我也是大李子啊，看到没有？我这里最先来口的呀，他不往下。我就是说这炮哥水平不太行吧？那都沦落到我鱼塘里来钓鱼，还钓不到。不行。千里香加多了。还千里香怼1瓶，你直接千里香搞点面粉开涮了。耶，你这样抄鱼的？大网红给我抄鱼啊，待遇好啊。这个鱼给我猪吃了。你的猪吃不下，口这么好，我也钓。你不许钓。大李子1条啊！祝大家大吉大利啊！进去。但是你实在钓不到，我等会我们送2条别进来。又来，你这样炮哥很没面子的哎。哦，这个大板子。大板鲫啊。哟。大！哇！我这体干。啊，谁说死我了？照样吃啊！什么东西？花鲢。连用都是狗，都算。这我前2天刚放的白鲢。这条大。这叫死我，根本都不存在的。哎，钓鸡不行就说死我，那不好。哦，板鲫。板子啊！来，好大！上货啊！来了！哇！老板啊，炮哥好不容易来一趟，我们尽一下地主之谊，让他1条吧。好，这条肯定要让的。让1条啊！哟，这个大，
这个大，立不起来。哎呦哎呦，哦，哎呦哟哟哟哟哟哟哟！哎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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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呦！大哥，什么鱼啊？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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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完了完了完完完完完完！哎呀，把我窝都搅了。啊，这个怎么金色的？红鲤鱼啊？完了，窝子没了。这个鱼的力气怎么这么大？吃了大力丸那个千里香吃多了，它力气变大了。啊，红鲤啊！又是个小汪丁，让都让了，多让2条。给我养护理去，你别让。反正它也不压秤，这样说出去好听一点，对吧？到底是老登啊？要逗的。哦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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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呦呦呦呦呦！哎呦呦呦，这条大，快，这条大，不动。这么稳？打桩了吧？这么稳？你看我这是给你抄鱼耽误功夫，不然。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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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呦！乖乖乖乖！哎呀！哦，哎呦！啊，完蛋！大！哇！哦吼！什么鱼啊？我这里有巨物的，跟你开玩笑。我大仙切！哦，大哥，太强了吧你！大哥。哦，这条小一点。哇，还是这么稳的。哎，别过去。哦，草鱼啊！副角度嘞。哇，这小草鱼漂亮，这顶炮哥钓10条鲢鳙嘞。哇，这草鱼皮毛你看，啊，这草鱼皮毛漂亮吧？非常漂亮。哎，哇，这漂亮，这皮毛你看能动啊！趁窝啊！啊！哦，什么鱼啊？哦哟，李子。别去啊，我还要钓一条呢。啊！你也过来蹭我，都蹭一块儿好嘞。看来我这个塘有点偏长了。都围着我转是吗？在我窝里钓了3网的吧？跟我一样的呗，4条了呗。来了，哟，干什么？我称我都称不明白。哎呦，这个土的，这个土的，这个是土鸡。你们两个不行啊，你们两个蹭我的，明白呀？哇，这板鸡！我看你们都在那里钓了，我就跑这里来钓了。来了，啊！什么意思啊？来了！快去那边蹭我！哇，这条好稳！啊！哇，挂底了鬼，它在洞里面看到。哇，哪有啊？洞里那在洞看到没？过来了啊！好家鱼要跑。怪这个挂底啊？不是挂底啊！哎，什么鱼啊？草鱼吧？耶！哦，不是这条，不是这条，不是，是另外的鱼在跳。它走了好远，怎么可能不是？还在动，哎！没动哎，现在不动了。我就是挂底。刚才从那里游到这里，它怎么挂底啊？现在挂住了。估计就是刚刚那条草鱼，它一下飞过去。什么情况啊？来，没有鱼就没有鱼。哎，它从那里跑到这里来，怎么会挂底啊？你刚好把它拉过来的吧？你管我我以为做到了，原来是挂底了。谁挂底啊？来了！板鸡！哎呀，跟你一块钓鱼，我要么睡一觉再来给你们钓。来了，又来啊你！你搞什么东西啊？在我们自家鱼塘钓鱼，不跟你们厉害点？哈！哎呦，给他们钓鱼，他们2个凑大师都不行啊，还有一个来凑数的。哟来了！哦哟，真强啊你！炮哥难得来一次，给他点面子。你看我都故意不上了，让他，真的。你一点面子都不给，让他咔咔上。他大老远来一趟不要面子的。
可拉倒吧，你钓不到。什么我钓不到？我给你面子。哟，啊，连用啊！啊！别用，哎呀，毛的，啊，肯定是毛的。正口，正口哎，正口哎，快网呀！牛叉！啊，正口哎！啊，我的天，这条中嘞！混管这么大啊！哇！哦，冬天也钓到大鲢鳙。哎呦，炮哥，时间差不多嘞，到嘞，比赛结束了，收竿。好，看还有没有悬念啊？没办法，我想让你赢的，想让你带只羊走。我爸太不给面子了，他那个羊他不想给。老邓他舍不得羊啊。不是的，我羊没人喂，我想叫他砍草。这扛一条还真是扛一条啊！要不是老邓替你盯着场面，我这羊高低给你带走了。我就是想让你带走。哎呀，我爸这个人，哎，不行，太抠门，把我们湖州人的大方放出来呀、他偏偏得上鱼哎。我上了，我都故意给他搞跑。你看我，看看我钓的鱼，哇，看我钓鱼才叫真钓鱼的。不用比了吗？啊，哎呦，我一个人就够了。我这儿还有一条嘞，扛一条不行啊，扛一条。我让你了，都说几遍了，那不用称了吧？不用称了。认输啊？认输。那个胖子留下来割草，过2天。好，我们把剩下的鱼放回去啊。好，简单又捡4条。啊，炮哥，不好意思了啊，不好意思啊，割2天羊草啊。行，我们这就去割。好，4条鱼换人打工4天砍羊草，还蛮划算的啊。哎呀，他们还真去干了啊！他们砍羊草这么晚还不回来？不知道哎，电话也不接，他们不会跑路了吧？这两老人。哎呦，我还有2把刀呢。